各位朋友，今天是2022年11月14日，星期一。欢迎来到相逢宁静中，让我们在宁静中找到自己，领受智慧。相信你已经找到了一个舒适且不会被打扰的地方。调整一下自己的身体，你可以是坐着或者躺着，慢慢的呼吸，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现在我的呼吸和我的心一起安静在这里，放松了下来。我不需要过度的思考，只要用心感受，留意触动我的地方。给大家讲一个小故事。一名弟子向他的师父抱怨道：您讲故事时从不解释其中的含义。师父答道：如果一个人把咀嚼过的水果送给你，你会乐意吃吗？这个小故事对你有何触动呢？至高者赐予我们生命的食粮，仰赖这食粮，我们可获得永恒的生命。我是否自己亲自品尝了这果实，还是把经验建立在别人的果实上呢？只是去听说，而没有静下心来与那深切且温柔等候我的良人见面呢？
那位良人一直在温柔地等候着你。此刻，他正在你面前，深切地凝望着你。现在，想象他已经临在在你面前了。和他聊一聊你此刻的内心，你最近的生活，你的渴望与期待。我慢慢睁开双眼，带着今天领受的智慧，决心实践在今天的工作或者生活当中。祝你平安。